沙特皇家空军最近对也门萨那国际机场发动了一次精心策划的打击。据《军事观察》杂志7月16日报道，沙特欧洲战斗机从远距离发射了约10枚风暴阴影巡航导弹，目标是瘫痪机场跑道。然而，这次耗资约2000万美元的精确打击未能造成决定性破坏，跑道仍然可用。风暴阴影由英国和法国联合开发，是欧洲最先进的空射巡航导弹之一。它配备 Broach 串联弹头，专门用于摧毁加固基础设施、掩体、指挥中心、机场设施。在乌克兰战场，这种导弹曾被用于打击俄军指挥所和桥梁，被视为高价值目标杀手。每枚导弹造价约200万美元，一次发射10枚，就是一笔不菲的投入。但这次它栽了，问题可能出在3个方面。第一，发射距离太远。据报道，沙特战机没有靠近目标，而是在最大射程边缘发射。这种战术能降低战机被击落的风险，但可能影响了导弹的末端精度。风暴阴影在极限射程下 ，GPS 信号可能被干扰，末端制导可能因燃料耗尽而受限，弹道末端存速不足，将对命中精度造成影响。精确制导武器在极限射程上命中率下降是普遍规律，但10枚全偏的情况仍然罕见。第二，也门防空网升级了。胡塞武装的防空能力已经不再是几年前的水平。2026年以来，也门防空部队已经击落多架沙特战机和无人机，包括欧洲战斗机和 F-15。沙特飞行员显然对此心存忌惮，不敢靠近目标空域，只能隔山打牛。而这种防区外发射的战术选择本身就在压缩导弹的有效命中窗口。发射越远，飞行时间越长，目标被探测和规避的机会就越大。第三，跑道本身就是很难永久摧毁的目标。军方工程部队通常能在几小时内修复弹坑，除非反复打击或摧毁关键的支援设施、滑行道、燃料库、机库。这次攻击只盯着跑道，显然低估了对手的修复能力。跑道是容易打中却很难打残的目标类型，除非采用莫敏弹或子母弹头破坏大面积跑道面层，否则几枚单弹头巡航导弹很难造成长期瘫痪。还有一个更深层的问题，沙特购买的风暴阴影可能不是最新批次。英国和法国在向中东出口时，往往对部分敏感制导组件进行降级处理。如果这批导弹的 GPS 抗干扰能力被削弱，或者末端景象匹配模块未被更新到最新版本，在也门复杂地形和电子环境下出现集体偏差，并不意外。对风暴阴影来说，这是一次显著的挫折。在乌克兰战场，俄军的电子战系统已经多次让这款导弹失准，但沙特这次面对的是完全不同的环境。更大的问题在于，胡塞武装的防空能力还在持续升级。如果他们能用诱饵和假目标诱骗风暴阴影，用电子干扰削弱制导精度，这套外购豪华武器打拖鞋军的组合拳就会越来越不灵。2000万美元的精确弹药，连一条跑道都没炸瘫痪。这不仅仅是沙特的尴尬，也是欧洲军工出口的一次负面广告。下回再有客户要买风暴阴影时，免不了会问一句：这导弹在也门到底好使不？